你发现了吗？在这个世界面前，我们永远都是菜鸟，这与你的年龄经验都没有关系，始终赶不上变化。当你终于搞明白一个软件了 ，Sorry you out 了，请进行软件升级。软件都这样，科技技术就更像天书了，我都不想懂。这个社会非要跟你说你必须懂，那我直接给你摆烂，我不升级软件总行了吧 ？Sorry， 你不升级的话用不了，烦死了，只能升级吧。结果每天都会莫名其妙的陷入隐形焦虑中。但我一想，我们只要负责用就行。那些科技巨头富人们还要把这个创造出来，他们是不是应该更加焦虑呢？所以我想到的最佳办法是大声对这个世界说：我慢慢来，你随意。